吧，小伙伴们，今天看了看私信啊，发现许多的朋友让我解剖一个墨鱼给大家看一下。那么好，今天它来了。咱们首先啊，把这个墨鱼骨给它取出来。这个墨鱼骨啊，是一种非常名贵的中药材呢，一定要收好啊。咱们在解剖墨鱼的时候啊，一定不要把它那个墨囊给取破了，否则就像我这样满手的墨汁。最后啊，把它内脏给取出来，剩下的全是肉了。在我们海边啊，我们都喜欢用这墨鱼啊炖个猪肉，那味道极其的鲜美。如果咱们第一次进来，第一次看见这个墨鱼的视频啊，我希望大家给我留下一个宝贵的双击，关注我，看我干海直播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